现在是快速路，快速路简阳路段，简阳路的这个辅路，辅路啊，辅助的一个道路哈。废话，有后路的悬崖。就是爱到深处才有他，这明星也要放得下，还能忘了那伟大的傻，一米米妈妈。左手边就是快速路，一米米妈妈雨一直下。这边是个学校，右手边。充电的，这有个卫生间，公共卫生间，真不错啊。不过这地方比较隐秘一点。坏了，没电了，快没电了，手机。哎呀，快没电了。往回走吧，
我前面外人线了啊。